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王九，欢迎收看本期小白测评。今天我们又在第一时间为大家带来 vivo 刚刚发布的 X70 Pro 加超大杯的体验。这一期应该算是一个大测评了啊，应该是首批生产的这个我们专门是搞了2台，然后一个专门进行影像方面的全方位体验和测评，然后另外一个就是我们数据库的相关的大量测试。在影像方面，这台机器真的是给拉满了。不过这点小白测评马上开始，记得3连本视频点赞收藏投屏。这次稍微有一点小遗憾，就是它有3个颜色，有一个旷野啊，那个蓝色，还有一个橙色啊，就跟上代这个是一样的。这2个都是素皮的，但是我们这2台呢，全部都是雉黑啊，这个玻璃材质的。这块 AG 玻璃跟我们之前见的还有一些不一样，它有点那种亮晶晶的感觉，尤其是光打上去的时候，而且它整个中框也是做的一体的黑化，它也是有这种磨砂的质感的。后背最大的改变呢，就是镜头模组进一步加大，同样也有这个5倍的潜望，但是它加入了一个陶瓷视窗，也就是在视觉上啊做了一个延展，无论你是正面还是侧面看过去，确实还是挺漂亮的。其实这种设计元素，其他之前几个品牌也都有用过啊，就是在镜头模组进一步加大的时候，给你平衡一下视觉观感。比如说我们现在啊把这个陶瓷片给去掉，同样的机身啊6.78寸啊，还是这么大镜头模组，你是不是感觉这镜头模组太大了啊？加入了之后就感觉平衡了一些，而且它也算是进一步增加了一些这个机器的辨识度。这台机器我们从盒子里拆出来，如果不看这个镜头模组的话，这个手感上跟 iQOO 8 Pro 是非常相似的，因为它都采用了这种双侧的弧面收边的这种设计，然后同一块屏幕，这是最关键的，6.78寸的2K 15屏，还有120赫兹的 LTPO， 局部的峰值亮度可以达到1500尼特。上期 iQOO 8的时候跟大家做过体验啊，确实还是非常明显的，尤其是户外强光下的时候。所以说我估计它整个前面的这个堆叠上啊，这个跟 iQOO 8 Pro 呢是非常相似的。这块屏幕反正就是拉满了啊。这个包装方面呢，它是尊享版啊，所以说它应该还有一个简装版啊，可能是这个样吗？我具体不知道啊。然后有一个大大的蔡司的 logo， 直接是送你了一个 TWS2 耳机啊，这耳机就400多块钱，还有一个素皮的保护壳，它应该是跟你的颜色是相同的。这个是素皮的吗？抠一下，哎呦，抠坏了，确实是素皮的。这台机器呢，我们这玻璃版啊，它要更薄一些，素皮版呢稍微高一点。我们现在这么一听，感觉也不是很薄，不是很轻，但是基于它这套硬件配置，尤其是它后边硕大的这一套镜头模组，这个重量控制，他们的内部堆叠和结构设计工程师应该是花了大心思的，这个已经算是做得非常不错了。影像主摄还是采用的5000万像素的1.1/3底的 GN1， 它和 MX700啊是同一级的 sensor， 但是因为一些你懂的原因，这 MX700现在是没有了。那这台 GN1 还有 vivo 自己研发的 V1 芯片，它实际到底表现怎么样？光说不练假把式。在展开实测之前，肯定要先聊一下这颗自研的影像芯片 V1 啊。在之前的视频中呢，其实我们就提到过几次啊，对于手机影像的观点。这个手机在体积限制下，镜头模组不可能无限变大的，通过不断的底大一击压死人已经不现实了，计算影像时代也就来了。但这也就引发了另外一个问题：算力。手机 SoC 它不是专门对影像进行设计的，而是要负责手机的方方面面。而 vivo 这次的 V1 呢，就是一颗完全针对影像处理的芯片啊。做一个比喻的话，就是SoC 是大卡车，跑得不快，但是什么都能拉。这 V1 呢是超跑，跑得比卡车是快多了，但是呢它只能拉一个人啊，这个人就是影像处理。其实这种分工处理的设备你经常用到啊，电脑嘛 CPU 和显卡就是这样的。vivo 并不是第一个这么做的啊，在2017年的时候，谷歌就在 Pixel 2上搭载了一颗 Pixel Visual Core， 用来加速 HDR+ 的计算，使得算法合成的时间大幅缩短。而即将发布的 Pixel 6也即将搭载谷歌的自研芯片，稍有点跑题儿，但是自研影像芯片也算是计算影像时代要走的一步。这个处理器的好处，除了加强影像算力之外，还可以起到省电和实时处理的效果这个可能不是那么显性，但是我们发现有一个点啊，取景框预览改变很大。我们现在看到这个场景的照片，明暗程度和当时我们肉眼看到的效果是差不多的。然后这是 P50 Pro 取景框看到的效果，这个是小米11 Ultra 的，然后这是 X70 Pro 加的。当然还是要比一下之前啊预览框最强王者12 Pro Max 啊。之所以是之前，我们感觉这次 iPhone 好像
咱也输了。在砖墙的纹理和灭火器箱子上的文字 ，vivo 的取景框噪点要更少，也更清晰，这就让你在取景框和最后的照片上更加贴近所见即所得。不光在取景框里，实际夜景模式的样张也是如此，夜间整体看起来确实更加通透，暗处的细节保留也更多，但总体涂抹感较重。当然了，也有小伙伴会说啊，这还是夜景吗？这都快给拍成白天了啊！对于这种话呢，还是那句话吧，就是你先得拍得到，再说好不好，对吧？毕竟太亮了，你手动调暗一些曝光嘛。如果你拍不到，那就只能是最左边这样了，手动拉亮全是噪点啊，后期想 P 一下挺难的。不过 vivo 每次拍完之后，相册里的照片依旧需要计算一下啊，比苹果长，这一点不得不说 iPhone 还是大爷啊。但有了 V1 的开始 ，V2 还远吗？全系的蔡司 T 星镀膜认证啊，并且4颗后摄，1颗微云台，4颗都带光学防抖，2倍人像定制 MX663，这也太卷了啊！这往后你1颗镜头不带防抖，不好意思叫旗舰了都。T 星镀膜的主要作用就是减少镜头的反射率，增加透光率，从而消减鬼影和眩光。这俩恼人的东西就是光线在镜头的镜片之间，或者镜片在 CMOS 之间各种反射所导致的。iPhone 12系列的鬼影问题就和反射率较高的蓝宝石保护玻璃有关。这次vivo表示镀膜技术更进一步啊，这次我们直接打出了工作室的摄影灯，在这盏几千块钱的专业灯面前，相机都已经压不住了 ，iPhone 就更不用说了。来上 vivo， 虽然说还是有鬼影，但是明显要轻微了不少啊，这个光晕问题也并不严重啊。当然这有些欺负 iPhone 了啊。我们再来对比一下小米10 Ultra 和华为的 P50 Pro， 效果也是很直观了。vivo 加蔡司啊，有点 YYDS 的意思。上样张啊，诸神之战的白天，无论是宽容度、解析力等等方面啊，各家的差距确实不大。色彩表现上 ，X70 Pro 加在大多数场景下都要更加真实，比如这组台北路很好的还原了下午阳光的感觉。主长广3摄的白平衡也表现不错啊。这一次 vivo 在夜景方面啊，全防抖的加入，尤其是搭载了微云台的超广，拍摄样张的质感要好上不少，而且成片率很高。基本上只要有拍摄灯光的场景啊，镀膜的优势就会显现出来。但是在拍霓虹灯的时候啊，主观感觉啊 ，X70 Pro 加对于灯光的处理感觉有些过猛啊。这个虽然色彩依旧准确，但是有点失去了这种灯光的质感啊，不如 iPhone 来的更有味道一些啊。主观感受，总体来说肯定还是非常不错的啊，尤其是在色彩表现方面啊，这应该就是加入了蔡司原色的关系。在相机拍照界面，你可以开启蔡司原色啊，比如这组样张开启之后，砖块和水泥的颜色就要更加真实，而没开启的情况下呢，稍有一些泛黄，不够还原。它不是默认的啊 ，vivo 还是给你做成了一个开关，应该就是考虑到个人的喜好问题。特别说一下，我们上面的样张都开启了蔡司原色，我们内部比较喜欢。这次还加入了4种不同的蔡司镜头风格，可以实现不同的虚化效果，搭配2倍的人像镜头，拍摄的人像质感确实不错。只不过对于拍摄的水平和环境的要求还是有那么点高的，否则就容易拍成这样以及这样的照片。如果你的男朋友拍摄水平不是很高的话，可以考虑换一个。如果你是男生，好好学一下怎么拍妹子啊！我们发现这个人像模式下噪点的控制呢不太出色，建议搭配复古胶片的滤镜，效果会更好。说这么多拍照了啊，影像旗舰得聊聊视频，但说实话，可能是早期版本的原因啊，相对于这套顶级模组表现一般。搭配了微云台的超广角呢，感觉也没有发挥出相应的实力。这个3种防抖模式，我们体验的版本呢有偶发卡顿的现象。如果你的运动幅度不像这么大的话，其实是可以拍出 OK 的效果的。搭配电影模式和 AI 剪辑，无需任何后期技术，你就可以生成自己的 Vlog。非常简单。录像模式增加了超级夜景，官方表示可以通过V1芯片进行插帧。影像总结，在我们专门体验影像的这一周里 ，X70 Pro 加确实是一款非常不错的影像旗舰，尤其是拍照的表现非常出色，超过我们的预期。许多情况下都可以拍出质感不错的照片，尤其是 V1带来的实时预览效果。小白测评一直强调的随手拍的体验方面，这台机表现也不错啊，大多数场景下随手一拍就可以得到一张 OK 的样张。人像模式自带的滤镜和风格有着不错的可玩性，但多摄切换上这个版本有偶发卡顿，不够连贯，需要优化。视频方面，目前的软件版本确实不太给力，期待后续的系统更新，让微云台和全镜头防抖发挥出更大的功效吧。对了，顺带提一嘴 ，Pro 加后背这一大块陶瓷，日常不小心摔碎了，是不是防水就没了？我们特别问了一下，只是装饰片啊，不参与防水。数据库标准实测，全系处理器是不同的啊，大家需要注意啊。只有超大杯搭载了88 Plus， 给版尺5单核1097，多核3435分。3D Mark WindLife 得分5817，表现一般啊。娱乐兔这边还算不错，达到了853000多啊，位列第4名。实际体验方面，小白测评数据库20管英2轮打开测试12G 的版本啊 ，X70 Pro 加平均用时94秒，并列数据库第1名。相比 iQOO 8 Pro 进步了要不小啊，也是 vivo 系列第一款在我们数据库近100秒大关的手机。
充电器上附赠的是66瓦的，但手机端呢支持到55瓦，4500毫安时电池，30分钟充入80%，47分钟前台显示100%。相对于电池更小的 X60 Pro 加，充电速度快了3分钟啊，最后完全充满54分钟，有进步啊，但是和 iQOO 比定位不同嘛，肯定还有差距。续航方面，注意啊，是在 2K 加上120赫兹的模式下，小白测评数据库3小时轻度续航测试 ，X70 Pro 加胜于54%，5小时重度续航测试胜于了8%，略好于 iQOO 8 Pro 的一个成绩，剩的确实不多啊。不过相比于三星和绿厂的几款 2K 旗舰相比，还是要好不少的。反而方面，1小时和平精 HDR 高清加极限60帧，机身最高44.2摄氏度，要好于另外几款88 Plus 的机型，还算不错。帧率方面，流畅加90帧模式下 ，X70 Pro 加平均帧率81.37，在第18分钟的时候出现了锁帧，此时 CPU 发热降频，使用率降低，整机游戏平均功耗4.31瓦，功耗方面表现是非常不错的。锁帧之前啊，整机平均功耗也仅为4.59瓦，要明显好于另外几款88 Plus 的机型。这又是一个帧率和功耗上的选择啊，就看大家个人的喜好了。最后极限原神最高画质，平均帧率41.83啊，调度是保守向的啊，游戏3分钟就基本锁定在了40帧，感觉有点似曾相识啊，和小米11系列的帧率曲线基本一样，帧率还算稳定，并没有大幅的波动，而且整机游戏发热呢相对较低，10分钟44.4摄氏度，半小时机身最高呢也就到了46.1摄氏度，在整个原神发热排行榜中呢位列第3名。锁帧保温控的方法还是很有效的，感觉越来越多厂商这样调度了，帧率不高，功耗自然也就下来了。原神的整机功耗平均仅为5.05瓦。整体看下来 ，vivo 对于 X70 Pro 加的定位想的还是非常清楚的啊，这个性能调度还是偏向于温控、功耗优先这条路，和之前自家的 iQOO 或者游戏手机红魔6S Pro 都是不同的啊。但还是那句话，不同的调度策略还是要看大家自己的个人喜好。但我们还是希望以后能不能有一个开关啊，在系统里面啊，让用户自己可以选择。还有一些细节方面，首先就是这个屏幕和外框的这个 R 角，其实上一代啊，它都做的是比较和谐的，就是内外角度是一样的。这个点你听起来感觉好像不是特别难啊，但是在这种结构设计上做起来是非常难的，你要牺牲一些内部的这个空间来去相互的妥协。作为这个系列的顶级大哥啊 ，IP68 的防水防尘它也是有的。我觉得很多人好像是把这个作为顶级大旗舰的一个小标准啊，它还有这个 X 的马达，这些细节都是做到位了。另外，扬声器啊，它是一个微缝听筒，这顶部的是并没有开孔的啊，下方是有开孔。我们来听一下。简单总结，其实这台 X70整个系列啊，都是对之前啊它整个系列一个非常好的延续。大底的主摄现在也确实是越来越少了。之前在 Y Talk 的时候我们就聊过，一台优秀的手持的影像设备，你不光要拍得好，首先你看着也要舒服，所以在屏幕方面它也是直接给拉满了。其实之前网上也爆发过很多次讨论了，就是一台手机的影像到底是应该这么极致的追求吗？它是不是一台手机最重要的部分？应不应该这样去做？我觉得每个人都有不同的想法，我也有自己的啊，但是不管你怎么认为，也不管我怎么认为，机圈它现在就是这个样子，尤其是旗舰机啊，其实已经下探到很多中端机了啊，这个影像就是它最重要的部分，加一个之一吧，但是很多机型就是最重要的。最主要的原因就是因为流媒体的快速发展，尤其是视频，大家看文字或者说听声音的这种获取信息的方式已经成为了过去式，然后大家更喜欢看精美的图片，看精彩的视频啊。如果大家不喜欢看精彩的视频，也不会关注我们现在的频道，对吧？从未见过有如此。对于用户来说，我们有绝对的选择权，因为钱在自己手里嘛。你不在乎影像的话，你可以去挑选各个擅长的机型，甚至还有游戏手机啊，或者说什么续航啊、性能啊，这个都没有问题。另一面，对于厂商来说呢，它只有去追随市场的需求和变化，然后去适应变化。最顶级的应该是引领变化。正在看视频的小伙伴，如果只能选择一个点的话，你觉得影像是一台顶级旗舰最重要的点吗？或者说你心目中最强的顶级旗舰，它最重要的点应该是什么呢？可以走一波弹幕啊！这个 Next 系列呢，据我所知应该是明年会更新啊。同样还有这是 vivo 的这个 Pad 之后呢 ，vivo 应该也会去走整个生态化的一个路线。OK， 视频上线的时候，应该我们把 X70 Pro Plus 的所有实测数据都已经更新到了小白测评的数据库，你都可以随时随地在我们的公众号免费进行查看。后续再有一些什么体验，我们再陆续跟大家在各个平台分享。不过这点小白测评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